Ở Lào. Em ở đông đông đây nè.反对，正经回答可不可以啊？住这里啦，住这里啦。这个凹的有够厉害！嗨，大家好，我是越南强尼，耶！今天又是越南辣妹洗头，身后呢这一家就是阿蒙 Barber Shop， 因为你们呢、每次都说强尼，你可以再去一次嘛。哎，我好想要再看那位小姐姐哦，但你就是真的没办法，你们的其实我都有听进去，所以呢今天我再来一次啦。不过呢我是希望能够看更多的不同的手法，或者是帮大家平衡一下每一位技师的那种手法跟功力哦，所以今天就赶快跟着强尼再一次进去体验看看他们有没有伸缩。 Let's go。 Hello， Happy to see you again。 Okay, so let's check menu first. 那大家可以看一下，一样呢，这边都是他的 choice 哦，哎，很多哎。那这一次呢，我觉得上次已经体验过四手了，那不如我来体验单人的看看。你好，老公。今天是老婆，大家记得吗？上次那个很吵的那个。So today you? Yes. Okay, 那我们赶快进去吧。Let's go. 我被抓走了。没想到今天是老婆来服务哦、so good 他喜欢你呢哦、really so fun 你 so shy 呢爱你他说他爱我哎、你如果全程一直这样说我会受不了他不是只有洗脚而已他也在帮我按摩很棒哦他要说他为了今天呢特别精心打扮，你看这个满脸的那个闪亮钻石，给 camera 看一下，真的很可爱。灯垃圾呀 ？No, I don't believe 。紧张？紧张哦。Oh my god， 铁吧。所以他叫沙朗哦 ，OK， everyone， 你就来，你就说我要找沙朗哎。OK， thank you。哎，说真的，交给他很安心哎。哇哦！好厉害！他有一个很厉害的地方，就是他会按摩那个眼周，那个我平常比较少人这样帮我做，然后我真的觉得第一次体验下来，哎，很赞。其实我有点生病，这样子按按，哦，好到点啊！老婆，带烧热刀。带烧热刀。哇，
太棒了吧。欸，我觉得老板是真实呈现这边小姐姐的样貌跟他们执行的能力哦。就是说这边的小姐姐呢，他们都有实际在这里工作，那技术也确实真的欸还不错欸，真的是很赞哦。大家可以来体验看看。哇哦，爽啊老婆，很爽。你说爽就好，你不要爽。爽爽。对，老婆好棒。I know. 哇，超仔细的。然后呢，我的耳垢非常的多，他就是很坚持，一定要做完。这什么？好棒！是我爽还是你爽？我都没有说爽，他自己在那边爽，爱爽。老公爽。哦，好好好，是我是我。天哪！每次来这一里就觉得跟其他地方拍的都不太一样。老婆包牛腿。还没排队啊？没排队啦，没排队，然后哇哦，厉害哦，厉害啊 ！I don't believe really， 很棒很棒，但是他确实看起来年轻。鹅啦，哎，没动动来吗？烦的，正经回答可不可以啊？住这里啦，住这里啦。欸，我听到飘飘的声音，好赞哦！好，洗头了，洗头了，那我们来了，看这位老婆的技术如何。哇哇，这个凹的有够厉害！哇，这个腰力啊，哦哦哦！哦，我筋很硬啊，我。
哦，哇，还有冲耳朵、洗耳朵服务哎，这是他的招哦，我觉得很赞哎。哦哦哦，哇！欸，其实你看呢，爱玩归爱玩，可是他好像真的有功底哦。哦哦啊，这个麻，这个舒服。哇！这个断头台发明本来就已经很麻很舒服了啊，现在他们家又有那个灵魂提取器，哇 ，very 神啊，老婆，爽，完蛋了，这颗头交给他，他一定不会善待，他就是会一直闹我，哇，哇。有人问我说这道要干嘛的，我就是会觉得会麻呀。上次的小姐姐 ，Hello Hello， 哎、欸，你看他们真的有在这里工作了，很好很好。Merry Christmas！ 因为临近圣诞节了，所以呢这一部应该会在圣诞节之前发给大家看哦。今天呢就是很开心又来到了阿蒙 Barber Shop， 真的是很舒服哎、欸。老婆 so naughty 哦，但是他的技术真的没话说，我要老实说他按摩真的很棒哦。因为大家的要求呢，这次真的再来体验一次啦，那真的是赞赞的哦。喜欢的话呢就赶快来尝试看看吧。那今天的影片就到此结束了，拜拜拜拜，沙浪A。